每到换季的时候，就是鼻涕哗哗流，晚上鼻塞，翻来覆去，出门必带三包纸。我们过敏性鼻炎人到底怎么样才能安稳的度过换季？今天给大家说道。首先呢，我们要知道过敏性鼻炎属于慢性炎症的疾病，受遗传呀和环境的双重因素影响，目前来说是无法根治的。所以要是遇到街边什么鼻炎糖啊、鼻炎管啊，说可以根治鼻炎，赶紧跑。那没有办法根治，是不是就可以放任不管呢？肯定是不行的。如果长期放任其发展，很可能会导致鼻窦炎呀、中耳炎呀、哮喘呀等等严重的合并症。出现症状之后，我们要赶紧去医院接受正规的治疗，遵医嘱用药。指南推荐的一线药物包括如下3种：鼻用的糖皮质激素，2代的抗组胺药，白三烯受体拮抗剂。比如常用的康酸孟米松鼻喷雾剂就是第2代的鼻用糖皮质激素之一，可以很好的改善症状。因为过敏性鼻炎说到底就是一个局部的炎症反应，用的时候直接喷到鼻腔里，注意避开鼻中隔，可以缓解鼻炎导致的鼻痒、鼻塞、眼痒、流眼泪等等症状。有研究发现啊，部分患者使用起来也是比较湿润的，那么刺激呢比较小，控制鼻炎是一个持久战，不要3天打鱼2天晒网。对于中重度过敏性鼻炎患者，一定要遵医嘱，坚持足疗程的治疗。都知道了吗，朋友们？